老公，你要睡着了？哇，我在测评这款呼吸机，真的太舒服了，一下子就你不需要自己呼吸的，它就把你直接给打破了，一股气流穿过你的喉咙直接下去。然后如果说你有打鼾的困扰，或者有一些憋气暂停症的困扰，或者是你的家人长辈有一些类似的困扰，我建议你一定要去看一看这一款可孚的双水平呼吸机。关键是现在有国家补贴，30%国家补贴，加上10天的免费试用，1对1的专业人士指导使用，10天内不满意全额退款，真的非常的划算。关键1对1，它可以帮你调节一些睡眠参数，指导你使用，真的非常的好。点击详情页一定要详细了解，这款东西真的打鼾人的福音。小伙伴们，今天给大家来测评一款止鼾神器。如果说你有一些打鼾的困扰，憋气啊、暂停症啊等等的困扰，你可以看一看这一款双水平呼吸打鼾治疗仪，好吧？然后今天测评一下，它其实是一个套装组合啊，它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随身携带的包装嘛，还有一个主机。然后今天我给大家拆开看看啊。然后这一款可孚的双水平呼吸机的话，它是一个大品牌啊，就是国家大品牌，现在有国补30%国家补贴，加上最关键的是有10天免费试用，而且它是属于一个超静音款双水平呼吸机。过会儿我给大家打开看看啊，是不是真的静音，一直在用的好吗？这是一个呼吸的一个头罩，等会儿我要把它插进去好吗？然后它这些说明书什么都有，认证书什么都有，然后就是一个电源。这一款好处就是随身携带啊，比如说你是短期的出差什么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它就是一个非常贴心的一个斜背包好吗？然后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插进去啊，然后呢把这个东西打开拿出来，这里是直接需要倒一个净水啊，就我们把净水要倒在里面，千万记住一定要净水，因为呼吸机的原理是通过这个水流需要产生一些气流，把你的堵塞的地方给冲破。然后千万记住，我们一定要倒到超过它的标准线啊 ，max 标准线，好吗？尽量可以多倒一点，千万不能少倒，因为呼吸机是晚上10几个小时一直在使用的，所以确保它的水一定要满，好吗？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把这个东西给插进去。好嘞，插进去之后接通电源。它做的非常贴心啊，它的这个电源线非常长，这样的话，如果说你放在床头的话，插座很远也没关系，所以它是做一个非常长的一个电源线。好了，插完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已经启动了，然后我们就需要把我们的头套起来，好吧？头套。有可能它刚开始用的时候有一些不知道怎么用吧，但是用到后面其实就好了。照着你的鼻子，好吧？然后这里，然后绑紧。呼吸机的原理啊，其实非常的简单。我把它开机啊，它是利用一个气流，太舒服了。它是利用一个气流，就把你堵塞的地方全部给你打通了。我们在打鼾的时候，其实并不是你的鼻子堵，而是你的里面堵住了。这个呼吸机的原理就是利用一个气流冲破你堵塞的地方，把你堵住的地方完全给冲破了。而且你不需要自己呼吸了，它的气流会直接打通你的堵塞的地方。其实是一个很奇妙的感觉，所以我建议，如果说你有一些呼吸困扰，或者是打鼾，或者是憋气暂停综合症的小伙伴，你一定要尝试这一款可孚的双水平呼吸机，好吗？然后现在是有一个大家可以看到它现在已经启动了，但是你根本就听不到它的声音，它是一个超静音的，所以你在睡觉的时候它也不会吵到你，所以是非常静音的一个产品。然后双水平呼吸机，一般我们的呼吸机都是没有双水平的，而这一款可孚的呼吸机给大家做到一个双水平，好吗？国家大品牌，而且是10天免费试用，专业人士指导，30%的国家补贴，现在入手真的很划算。加上还有这样一个套装，随身携带非常方便，专人指导，10天免费试用，如果你觉得不满意，还可以免费退货，好吗？点击详情页详细的了解，给你的，如果你自己有这些打鼾的困扰，或者你的家人或者你的长辈有，你都可以作为一个礼物去送给长辈，而且有专人指导，非常的方便，好吗？点击详情页详细了解，现在有国补，千万不要错过。